鹦鹉。为什么鹦鹉长这个样子？它有宽大的头部，以装下大脑。鹦鹉以它们的聪明才智为人所知。它的眼睛分别在头的两边，这让它易于查看危险。它们像钩子般的短喙，非常强劲有力。它们有2个前指和2个后指，能帮助攀爬或抓握。它们的羽色非常漂亮艳丽，有绿色、红色和蓝色。西密鹦鹉。西密鹦鹉分布在澳洲、新几内亚、印度尼西亚和南太平洋群岛。它们是体型较小的鹦鹉。大部分鹦鹉主要以种子和坚果为食。它们的舌头非常特别，上面有刷子状的毛，可以用来收集食物。在吃东西时，它们会把舌头上的刷子伸出来，没用时则把刷子缩回去。黄兜西密鹦鹉。暗褐西密鹦鹉。林丘西密鹦鹉。红西密鹦鹉。乌关西密鹦鹉。蓝纹西密鹦鹉。金刚鹦鹉。金刚鹦鹉是鹦鹉家族的成员之一。它们色彩艳丽的羽毛能跟大自然中的叶子、五颜六色的水果和热带森林中的花朵融为一体。如此一来，它们就不容易被掠夺者发现而遭到攻击。金刚鹦鹉通常成对出现，或以10到30只左右的数量成群活动。